大家好，我是仙游居士。最近突然有时间了，所以我打算回去阔别了5年的大连看一看。1年没坐过飞机了，发现现在的飞机票好贵啊。在飞机上我在想，如果我的无人机也可以飞到云上面就好了。到达大连，空气一下子就凉快了。走在通往海边的路上，来自海边的清凉空气不断的迎面吹来。站在海边的堤坝上，看看海里潜水和游泳的人。还有那些钓鱼的老哥，沿着堤坝往前走，这感觉再熟悉不过。曾经我也和我的朋友、同事一起来这里钓鱼，有几次还是半夜里出来的。远处的星海湾大桥还是和往常一样，现在我可以在空中俯瞰你的姿态，但却再也不见20岁的天空。过去莫给我消息，我欠你撒子满，我撒子都不欠